打住吧，老主任，你也别劝我再考虑了。我是下决心不干了。曾强，像你这样的同志，咱们机关都留不住，真是我们领导的悲哀啊。人走了，但组织关系还在，以后。 要按时缴纳党费，哎，要依法经商，嗯，要和不三不四的个体商贩有所区别。啊，可是你能干什么呢？大不了，炸油条卖包子。啊，好，好，自食其力，自食其力。哎，老主任，老干部局里那些老领导，您帮我带个好，好，尤其是刘老。 王老、张老，他们平时很关心我呢。好，我一定带到。真舍不得你走啊！以后有功夫啊，常来看看大伙儿，大家伙儿都会想你的。诸位，跟大家宣布件事儿：曾强同志从今天起停薪留职，下海挣大钱去了。哟，曾强，干嘛呀？ 外面不见得比这儿好，别走了啊！曾强啊，要是在外边干的不好，就回来。老陈，你要注意身体啊！我走了以后，咱们工会分房委员会的工作，我和老主任商量一下，你就接过来吧。好，拜托了。哎呀，曾强，你看你，吴大姐，这计划生育的工作，就拜托你了。哎。 每次发放计划生育用品，我都有记录。嗯，就是刚结婚的小青年费点。哦，哎，小青子，你年轻，那个防盗防火的工作你就接过来啊。行行行，不用你嘱咐。哎，小唐。哎哎哎，季度卫生评比的事儿啊，我一定继承你的遗志。说什么也得让咱们科室拿一冠军吧。啊。 那我就走了啊！哎，不送了。哎，敞开玩啊！哎，走好，我走了啊！哎哎，再见啊！哎哎哎，慢走慢走啊！哎，诸位啊，曾强走了以后啊，他的工作咱们大家伙儿还真得给担当下来啊！啊，行了，老主任。 哎，这好人呐，就是被人欺负。这曾强啊，也是让人欺负惯了。这曾强不是明摆着让人给挤兑走了吗？我看呐，这人活着就是不能太窝囊。哎，我宣布一条纪律啊。 不许说曾强卖早点的事儿，免得别的处事说咱们老干办的人连停薪留职下海档次都那么低。哎，老板，有万宝路吗？有啊，多少钱？10块。10块，8块卖不卖？不卖。我兜里就剩8块钱，你卖我一盒吧。好吧。好。哎，谢谢啊。没事儿，没事儿。傻帽，又让我多赚了2块。 那就让他先上来吧。好，进来。哎，还真让您说着了，曾强来了，我告诉门卫让他上来了。哎，千万别让他觉出来。
这样啊？怎么不看着路啊？对不起啊。你找谁啊？我找严峰。你找严峰也不能把我的东西给碰掉了啊。那我给你捡。当然得捡了。不许抽烟啊。哎，在那边去吧。好。谁这么大胆子不敲门就进来？对不起严峰，我是曾强啊。哎呦，老同学，来来来来来来，来，请坐请坐请坐，来，哎，怎么着？找我一定有事吧？啊，你是没事不会来的。对对对，啊，这是1560元整，谢谢你帮我们救了急呀。怎么着？瞧不起我，不沾我是吧？叔叔，好借好还不是吗？我想汪宇还不至于这样吧。再怎么说，哎，就是退一万步，咱们还是老同学嘛。正因为这样，才更应该这样，不是吗？哎，来，抽支烟吧。哎，我这办公室不能抽烟。哎，不过你能例外。别介，别坏了你的规矩，不是？嚯，抽上万宝路了。老同学，在哪儿发财啊？实话跟你说，我还是穷光蛋一个。这不是怕你笑话吗？我在街上买了一盒。逗我玩是不是？放心，没人跟你借钱。我也没有钱呀。好，反正汪宇交给我的任务我也完成了，我就先走了。哎，坐坐坐坐坐，进来。严总，这份材料。哦，胡静，给你介绍一下，我的老同学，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你好。他呀，就是我朝思暮想汪宇的丈夫，大名曾强。哦，那股票我想你还是要了吧。哎，算了算了算了，你这小钱我不挣。那可是原始股啊。哎，老同学，你玩玩。不，我不玩，股票不好玩。哎，胡静，你要是把他说动了心，我保你挣钱。那你就看在咱们都是劳苦大众的份上，帮我一个忙，一块玩玩呗，反正也不耽误你的时间。不玩，我没本钱呢。啊，这就是问题啊，这太好办了。可是你别告诉汪宇。不过股票的书我倒是看过几本，那学问大着呢。是啊，抛出去就是15-20倍的赚，那不是让我挣钱的吗？哎，谁让你赶上了呢？来，这钱啊，你先拿着啊。不，这钱我不能拿。哎，拿着。哎，让你拿着你就拿着呗。嗯。你倒真像是个炒股高手啊。看了几本书，平日对股票比较关心。抛吧。不，你的钱已经赚了20000多了啊，抛吧。沉住气，我回去还有好多工作要做呢。我跟你讲，下午3点钟左右一定是最高值，书上就是这么说的。这是中国的股市，中国的股市不规矩。再不规矩，它也有规律，不是吗？这位是新来的教练，钱国脚，啊。但是他们不行。到现在为止，连个有说法的大赛都没进过。你要教给孩子们基本功，还要告诉孩子们为什么你们屡战屡败，
告诉你，您是我花大钱请来的，您的权力无限大，可是有一条，您必须全身心的投入。孩子们，教练有打你们骂你们的权利，听见了没有？听见了。大点声。听见了。你来吧。队员们，今天是我上的第一课，首先练体能，上午一个万米，下午一个万米。我们那时为什么跑不动？因为一提到跑，听见跑腿就打软。我希望你们要超过我们。向左转，跑。我看你行。对这帮孩子，就得苦练，甭让他们偷巧。喂，老板，曾强还真行，绝对是炒股专家。我看咱们公司的股票，是不是让他帮着给整一下啊？行，别赔了就行。哼，曾强这小子还真有两下子。全跌了，你怎么不抛啊？别急，这绝对是小反弹，你现在有多少钱就买多少，到收盘的时候绝对没问题。哦，哎，那我们公司还有300多万零星股票呢。都有什么？什么都有。怎么想玩吗？抛，全都抛了它。行不行啊？别到时候再赔了。绝对没问题，快抛。你在哪儿学的炒股？在单位里没事经常看看书就迷上了。哎，这可是我第一次炒股啊。啊，快跑，快点的，快。哎，妈，你看好不好看？好看好看。这要是我的就好了。戴上戴上戴上。闹不闹啊？戴上好看。不停地抄出来抄出去的，让不让人歇会儿了？你们来了就没让人安静过，烦不烦？来来来来来，进屋来，进屋来啊！来，来上我这儿来。说话轻点儿啊，他生病需要休息。姥姥，哎呀，听话，要闹啊就到我这儿来。我没招他呀。我知道。听话啊。进来，嫂子。佳美那孩子小不懂事儿，姥姥正批评她呢。孩子不懂事儿，大人也不懂事儿啊。从农村来的，不懂规矩。我就奇怪了，你们在农村待得好好的，干嘛非上城里来啊？在农村有房子有地的，不是为了和亲人在一块儿吗？再说我们这孤儿寡母的，我们家也不富裕啊。你看看这么多人都住在一个屋里，这算怎么回事啊？嫂子，那实在是没办法啊。但分要是按昨晚上一宿都没睡着，按想这家也不富裕，要不我和佳美先回去。可是俺连回去的车费都没有。来，你先坐下说啊。我知道你们娘俩也挺不容易的，可是我们也没办法呀。我觉着要不你们俩先回去，等我们家经济条件一好就把你接回来，行吗？那俺哥的意思呢？他还能有什么意思呀？这家里这么困难，他自己的心还操不过来呢。
俺明白了，俺走，俺现在就走。哎，你可不能说是我哄你走的。哎呀，嫂子，是俺自己要走的。哎，你等等。哎呀，你等我。这500块钱，你先拿着。哎呀，路上好用。听我的啊，拿着。那俺日后一定还给你。你这就见外了。佳美，收拾东西，咱回老家。怎么回事啊？妈，不是嫂子哄我们走的。坐下，坐下，都坐下。这个家我说了算。妈，还轮不到你在这家后喝溜指手画脚的。我看谁敢哄你们走？要哄，把我一块哄走得了。妈，我不是那意思。什么意思啊？现在这个家还不至于饿死人吧？我是说我们家日子过好了再把他们接回来。进来就不能走。妈，小雨，咱们娘俩谈谈。行行，您来。小雨啊，这事儿不怨你，妈没跟你说过。现在我告诉你，曾家是你公公收养的孤儿。他开始跟我说的时候我也不相信，我发现他老是偷偷的给这孩子寄钱，我怀疑是他的私生子。我跟他闹啊闹啊，闹得满城风雨。可是他临死之前求我相信他，说是他收养的孤儿，让我帮他抚养啊。你公公没求过人呢，孩子，我和你公公求你，让他们留下吧。妈，您先别生气行不行？我只是觉着咱们家好好的，冷不丁进来两个人，这算怎么回事啊？是那个人这辈子多50斤少50斤，背背也就背过来了，你说是吧？你要觉着行那就行呗。好孩子。严哥，这曾强可真有歪的，炒股票还有咱公司挣了60多万呢。没想到靠他我还挣了点钱啊。这玩意儿跟玩麻将一样，不会的准赢，手壮。是啊，就这一把再玩玩死他。哎，这个年月啊，老实人就是穷人。严哥，怎么着？要不咱们把曾强给做了。哎，这样你跟汪宇不就是……我说你怎么能想出这么损的招？少想点，自己打车回去吧，我还有事儿。哎，严哥，你就不能对曾强狠把心？这样大家都舒服了。我告诉你，如今这世道，钱能买到一切，就是买不到人心。二位先生吃点什么？他请客，他说了算。随便你，还是你点吧。来两盘小菜，两盘羊肉。酒水呢？啊，我喝茶，你喝什么？那我也喝茶。你不是挺能喝酒的吗？你不喝，我喝就没意思了。老毛病。喝酒都看别人。那就来一瓶啤酒。喝酒喝个够了，一瓶有什么意思？到底几瓶啊？一箱。哟，海量。老同学，你喝茶，我喝酒。来，
是你的。你还是老脾气，这么多年我看你也没抹掉多少。抹什么抹？替谁抹？你不也是个总裁吗？要注意群众关系啊，不是吗？我就讨厌这种教训人的口气。从小学到中学，从大学到机关，档案里始终背着注意群众关系。群众是什么？什么是群众关系？间谍的鬼吧。我现在自己给自己做鉴定，你懂吗？你懂什么叫总裁，什么叫独裁？嗯，你懂总裁和独裁之间的区别吗？对不起，我好长时间没跟人这么说话了。说句实话吧，你说咱俩从小一块长起来的，一块上学。虽然我小时候总当个什么小干部，但是我总觉得我不如你。倒腾股票刚赚俩钱就不知道北了，你差远了。你说现在乡下又来了个妹妹，还带个孩子，还叫我帮她找工作，她把我当成大官似的。我想总得帮她找碗饭吃，不是吗？再说了，汪宇的事儿你也不是不知道，他有病又下了岗，形势逼得我不得不下海呀。你下海？你真要下海？真的。你不行。那你能不能帮我出个招，看我能干点什么？你这人啊，忒面。哎，老板娘，羊肉呢？哎呦，对不起先生，对不起，牛肉、猪肉和鸡肉都有，就是没有羊肉了。这叫什么事儿？来吃羊肉了呀？你没羊肉开什么店呢？说的有钱赚，我还怕烫手吗？这附近呢开了好几家火锅店，这羊肉啊一下子就金贵起来了。算了算了算了，买单买单。哎，我来我来。老板娘，多少钱？48。啊，哎，你这一天给卖多少羊肉啊？我好的时候啊能卖100来斤儿，差的时候40多斤，平均也就是60-70斤吧。这条街呢？13家店。全市呢？哎呦，那可就嗨了。哎，老同学，我的事儿你可得帮我呀。卖羊肉。卖羊肉？哎，这好歹我也是书香门第，我大小也是国家干部，这国家干部卖羊肉，这就您这级别的干部啊，满大街成簸箕搓。哎，卖羊肉本小利大呀。这卖羊肉的，你说这好说不好听啊？没钱不更不好听吗？小品不小唱嘛。啊，卖。哎，有这眼神卖羊肉啊？卖，我卖。对，我们是来跟你道个别，我们要出国了。就你们这仨人渣子，在中国混都不行，还上国外？明人不做暗事，我们哥仨的企业被你给吞了，起码值1000多万吧。打住，出去告我去。上次不是告过了吗？接着告啊。告您？那不是瞎告吗？知道就好。拿上钱赶紧滚蛋。今天我们哥仨来就是想和你把过去的旧账一笔了结清楚。
过门就走。嗯，哦，想跟我私聊？这怎么都好说呀。我给你们每个人10万。哼，我们要300万。嗯，不多。哎，出去抢银行去，快去，这夜深人静的正合适。哎，可千万别让人逮着，逮着你们那可就啪啪啪，1000%的抓住你们。您不给是吧？怎么着，恫吓我？我求求你们，杀了我吧。啊，哟，杀了我吧，那我们可就真的对不住你了。只要你们能杀得了我。哪能呢，留着你还得给我们挣钱呢。那你们可就没机会了。我告诉你，我一无儿女二无妻，只有一个疯妈在疯人院待着呢，我现在就派人去看着去。孙科，严科，哎，得得得，走，跟我去趟球场，这帮孩子又捣蛋了。抬腿，抬腿，注意抬高点。好，继续。老板来了就不好好练了啊？这儿我说了算。哎，继续练。他们欺负你了？他们这些都是小把戏。打小我就是这么闹过来的。不成就打。这帮孩子还行，特别是能吃苦。哎，没吃饭的吧？哎，一个练不好大家都得陪着。哎哎，老板，你刚才说那个招是哪儿学来的？哦，武术教练的。哎，那些个武器啊都是这么练出来的。嗯，挺好，特别是心理素质的培养。哎，待会儿我再给你露一手。停，起来，谁你们讨厌的都起来。站好了，站好了。好，先忍一忍啊。我呀，问你们个事儿，你们当中谁跟谁最好啊？拉起手来。好，你们这是合起伙来气教练是不是啊？我们错了。那好，从现在开始单兵教练，你们俩出来。我要教教你们什么是善心义气。假如在球场上你们是对手怎么办？六亲不认。好，你们俩不是最好吗？现在你们俩就打，真打，谁不真打，家法伺候。嗯，为什么不动手？干爹，我们是亲兄弟。哦，可要是在场上，你们是对手呢？要是他射门，你守门，就不往门里踢了。你们必须清醒地知道，你们自己是最好的。你们也必须认识到，当朋友成为对手的时候，你别无选择。打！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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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好了，起来吧。我要告诉你们的是一个道理，人不管是谁，自信，对自己充满信心。可自信从哪儿来呢？苦，要吃别人吃不了的苦。好了，定了。定了。卖羊肉啊？卖羊肉。你怎么会想起卖羊肉呢？和几个同学一块喝酒，他们呀都说成。我怎么觉着他们是在耍你似的？怎么能耍我呢？他们都说这能赚钱。那他们干嘛不干呢？他们倒钢铁，倒粮食，让你卖羊肉。话可不能这么说，咱得实事求是，一分为二。再说，你看我今天一天就挣了3万，这可是咱开羊肉店的本钱呐。嗯，你看了那么几本书，就能赚3万块钱，我都不信。哎，人家信我呀，我还给人家挣了60多万呢。行，只要那钱不是抢来的就成。我一定把这个羊肉店啊开得有模有样的。你真想开羊肉店啊？啊？能不开吗？为什么？你想啊，咱们知识分子家庭，一个卖羊肉的，一个羊肉他媳妇儿，说出去多不好听啊。小雨啊，现在是笑贫不笑娼啊。要说现在谁弄了个小蜜，那是正常的事儿。你要说谁穷啊，那就骂你，瞧不起你。啊，咱们是知识分子，可咱要把这羊肉店卖出名堂来，那也是学问呢。学问不是写在脸上。可是你有了钱啊，那喜悦准挂在脸上。那你跟我说说，这主意谁给你出的？严峰。我一猜就知道是他，他是捉弄咱们呢。我又不是傻子，这好赖话我听不出来啊。这羊肉店我开定了。行，那这3万块钱做本儿，等咱挣了钱，一分不剩的还给他，我可不想沾他。成。那明天我就去办这证那照的。嗯。哎，我现在去跟妈说一声吧。行，去吧。哎。真是的，这世道活生生要把人都逼成小商贩子。卖羊肉，这招也能想得出来。可不管怎么着，这是自己做主的事儿，好坏全在自己。你祖父的祖父啊，酒考不中，放过盐，做过丝绸生意，后来捐了个四品，主持过乡试。有一篇文章，皇上还亲自圈点过，是吗？妈，我是问您许不许我卖羊肉，这跟皇上圈不圈有什么关系吗？这是曾家的荣誉。荣誉能当饭吃啊，妈。您要是让我们去卖羊肉啊，我保证咱们家早日达到小康的水平。这图实惠倒是挺好的，可是这卖羊肉可卖不出学问来。妈，等我挣了钱，一准做学问。哎，一辈不如一辈哦，这曾家是以文入世，哎，到了你爸爸这一辈呢，学了个钢铁机械，一辈子不得志，英年早逝。到了你这辈儿，卖羊肉。妈，您这不是？哥，你是国家干部，卖羊肉行吗？舅舅，你得当领导，做大官。你们俩就别掺和了。哎，我官不大，大小不也是个处长吗？本想再往上挠吃挠吃。你们俩这么一来呀，得，我看咱们只能去卖羊肉了。早知道卖羊肉，还不如回山东老家呢。你知道个啥呀？乡下能和城里人比吗？
在乡下掏粪得交钱，人城里人拉屎得交钱。老王，你看我妈多不文明啊！行了行了，小强，你自己拿主意吧。嗯，妈，我一定把这羊肉啊卖出学问来。严哥，这黑灯瞎火的，这是干什么呀？这是，练胆儿。你可别吓着那些孩子。只要你们不害怕就行了。嗨，我们怕什么呀？今天你们的任务啊，就是吓唬那帮孩子。对，严哥，这招好，真绝。这些孩子必须练胆儿，能提高处理情况和分析情况的能力。中国足球为什么上不去？没胆儿，见了比自己强的就怕。人家带球过来，就没主意了。要有坚强的意志，必须要锻炼坚强的意志。去吧，你们下去，训练成猫叫什么的，再换个地方划根火柴，吓唬他们。嗯，去吧。咱们先睡会儿吧，干爹说下半夜就该咱们了。谁睡得着啊？都快把人吓死了。干爹真有招，练胆儿，荒郊野地站着也挺好玩的。我害怕，别怕，别怕。这不是哄小孩闹着玩吗？你以为呢？咱们这是陪着大孩哄小孩玩呢。